大家好，我是老周，今天我们来聊一聊美国陆军的女兵。前几天，美国陆军宣布，从今年开始，所有的旅级作战单位都将招收女兵。今年内将有9个旅级单位接收女兵。随后呢，另外的22个旅级单位也将陆续接收女兵。这样，在美国陆军中，所有的旅一级作战单位，包括步兵旅、装甲旅，都将有女兵。美国军队中的女兵，最早从独立战争、南北战争就已经出现了，不过那个时候还没有形成制度化，都是个人行为，甚至还有一些呢，是女扮男装，像中国的花木兰那样参加军队的。一直要到第一次世界大战，美国才开始正式征召女性志愿兵，这样算来也差不多有100多年的历史了。在第一次世界大战中，美军一共有35000名女兵。到了第二次世界大战，美国女兵的数量更是猛增到了40万。不过，在二战中的美军中的女兵，和德国的女兵一样，绝大多数都是从事勤务性、医疗性和技术性兵种，而不是到一线。苏联女兵当时大部分都是到一线直接参战。相比之下呢，美军、德军女兵都是在二线。但是呢，尽管如此，美国女兵还是要接受包括射击在内的一些基本的军事科目。战争结束后，美军就迅速的裁减部队人数，从1000多万迅速削减到了100万，那么很多女兵也退役。但是呢，在二战中，女性除了参军以外，还有大批的女性进入工厂，彻底改变了原来美国女性家庭妇女的地位。而随着女性社会地位的提高，女性参军也逐渐成为一个普遍的现象。所以到了1977年，美国军方就宣布，所有的军事院校都开始招收女性。1978年，美国陆军就解散了美国陆军女子队，这是在1941年二战爆发以后成立的。随着这个组织的建立，美国开始就是成系统的招收女兵。但是呢，78年把这支单位解散，标志着打破了男兵和女兵在组织结构上的隔离，就是男兵和女兵可以真正的融合在一个单位里。在这之后呢，进入到了21世纪，在美军中的女兵数量更是有了很大的发展，差不多有将近30万，成为世界上女兵数量最多的国家。而美军总兵力才不过150万人，女兵的比例差不多要达到了1/5。当然，这个比例不如以色列。以色列女兵的数量虽然只有65000人，但是几乎要占到1/3了。因为以色列是世界上唯一一个女性要服义务兵役的国家。但是呢，在女兵作为志愿兵的国家里，美军女兵中的比例是最高的。中国，我们很多人感觉好像女兵数量很多，但实际上也不过只有10万左右。而解放军的总兵力达到了230万人。也就是说，女兵的比例还不到4%，比美国要差多了。那么这么多女兵的数量，如果仅仅是勤杂性的、医疗性的、技术性的兵种，肯定是满足不了。所以2013年开始，美军就解除了女性进入战斗岗位的禁令，从此女兵可以和男兵一起奋战在战场上。其实在这个禁令之前，在1991年海湾战争中，美军在海湾地区部署的兵力中就有37000名女兵，比例高达 6.8%。 在之后的2001年阿富汗战争、2003年伊拉克战争中都有女兵参战，尽管是二线，但是已经参战了。但当然在那个伊拉克战争中还有一位女兵被俘，
等到2013年彻底开放战斗岗位之后，美军所有的兵种除了特种兵以外都有女兵了，包括坦克兵，包括战斗机驾驶员。而再发展下去，到了2015年，美国的游骑兵学校也开始招收女兵。游骑兵是美国陆军和绿色贝雷帽三角洲部队并列的三大特种部队之一。我们看过一部著名的战争片《拯救大兵瑞恩》，在这个片中由汤姆汉克斯扮演的米勒上尉，他带领的这个去拯救大兵的小分队就是游骑兵。而随着游骑兵学校对女性开放，也就是说特种兵也向女性打开了大门，那么所有在美军中女性的禁区至此全部结束。当年就有19名女性报考游骑兵学校，最终有2名通过了严格的考核，成为游骑兵的正式队员。而今年开始，美军不但是各个兵种都有了女兵，而且各个旅级单位都有女兵，这就意味着女兵在美军中不但是进入了各个兵种，而且进入到了每一个实际的作战单位，可以说是全面渗入到美军的部队中。那么我们知道有句话说，男女搭配干活不累，在和平时期男女搭配确实可以有提高效率的作用，但是到了战场上，男女搭配，男兵和女兵要并肩奋战，到底利大弊大呢？那只有到了战场上才能见分晓。好，关于美国女兵的这个话题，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谢谢大家。